很认真看你，然后我才发现，哎，一号也很认真看你，就代表他跟我一样都有看出你怪的点，而且呼吸声很大，是不是第一次来的在紧张？我真的觉得你越来越怪，呼吸声很大哦。我认为是他被盯到有一点尴尬，不知道该做什么反应，因为他做只要做一点点的微表情，他就会被大家拿出来讲。的感觉，所以我这边只有微彩，因为他确实有点尴尬，但是我不觉得他是狼。然后六号是笑得最尴尬，所以我最诡异，最诡异，所以我想要听听看你到底在说些什么。我是一个好人，过。我是六号，我在笑什么呢？因为我很开心，我是预言家，我他一点就是二号。五号怪的原因是他说二号满口假话，最后说哦，可是我觉得二不像狼。就这句话，我觉得稍微奇怪。我踩二，我也踩二，但我觉得他不是狼，那干嘛踩他？就是你是今天要来踩一个感觉你的好人吗？所以我觉得五号那个发言实在太怪。就算你真的是好人，然后纯粹讲错的话，我觉得你讲错太多东西了，所以我只能把你放在那个比较问号的地方。小鱼老师，那可不可以教一下我们两个妹妹怎么样把你的他们的歌声变成像你这样子？哎呀，因为像我这样子吗？有什么可能？先进阶一点点入门呐，教他们把音唱准，这样开始。应该可以啊。音唱准之前，因为可能要先开个嗓。哦。对对对，开嗓，你们两位妹妹知道什么叫开嗓吗？知道。哦，那你们那时候怎么开嗓？你怎么开？喝两杯下下去开。喝两杯下就来上班呐。我不知道我的方法对不对？怎么样？因为我都是惨叫。惨叫。就是那种。这种。这都是幻想。是可以的，对，而且我觉得蛮好的是他，我其实有一直乱换和弦，对，然后他都不太抓得到，会被我影响，被拉走，对啊，对啊。这条新闻故事说的精彩，真相不够之前就一直出现。这条新闻正义公开审判，有时间怪不怪在什么？